是蒸宝吗？今天给蒸宝做胡萝卜面线。首先胡萝卜切片，然后和鸡蛋一起放入料理杯中，打成泥，加入面粉，搅拌至粘稠，装入裱花袋，小火锅底微微冒泡，挤入面线，煮至漂浮变色即可。滴上牛油果油，再撒点牡蛎粉，胡萝卜面线就完成了。铮铮开饭啦！看看什么好吃的？夏天是你的双眼，你的朋友全部都是你的装点，你是不害爱氧化看到纯净空气，也是让我幻想霸占的 summer baby。想接近你的人，我会对他们再三警告，你是只是属于我的粉色碳酸饮料。